放羊很辛苦，好在有了格林的陪伴，牧羊女的生活也并不孤单。可是这天早上，格林却一反常态。干嘛不让我走啊？哎，听话，乖嘛。裤子给我扯破了，还听话嘛？你怎么了你？怎么了这？怎么会突然下雹子啊？爸爸，哎呦，好大的雪珠子！格林回来没有？没看见，啥也不用担心。还有一些羊没回去，还有几只羊，我看人在山那边。身上湿透了。赶紧擦擦吧，我给你煮面。高压锅煮面。要煮多久？不知道，没煮过。这才下午3点过，我下来的时候我已经什么都看不见了。就最后的时候，我瞟见有几个白点在山那边，应该是羊。格林看得见。格林本来就是夜行动物。格林还在那边赶羊。你看，这几个羊回来了。我身上的石头，他居然没事。对啊，狼皮确实很神奇啊，难怪那么多人都想要狼皮。那几个冰雹打得我脑袋疼，脑袋重的。不知道好不好吃？肯定好吃。反正煮的口感肯定不如下面煮高压锅不太会用。我现在才知道为什么早上他不让我出门。狼是可以预知天气的，他们可是有智慧，对这了解就好。人真的是离自然太远了，对自然界的变化一点感知都没有。妈在这赶紧吃完，泡了就没事。在扎西牧场放羊途中，一场突然袭来的冰雹让唯一患上感冒，他不得不带着格林重新返回敖城养病。自从唯一生病以后，格林就一直守在唯一窗前，哪怕刮风下雨也不离开。他没心思和藏獒们玩闹，也没心思出去捕猎。他似乎在担心，一转身就再也见不到唯一了。我舍不得离开格林，回城看病，一直以为自己能扛过去。然而，几场霜冻之后，气温骤降，唯一的病情越拖越严重，恶化成了高原致死性的疾病——肺水肿
们会一直陪着你的，不会离开你们。5个月的格林还是个孩子，他不知道该怎么办。在狼的概念中，能吃就能活。平日里抢食、护食、藏食，几乎亡命的小狼，却把自己的救命粮给了唯一。我下定决心暂别格林，先去成都治病。在小格林模糊的记忆中，收拾行李意味着分离和远行。走字，他是听得懂的；等，他也是明白的。可是这一走，要等多久呢？走吧，我跟扎西已经说好了，他帮我们先照顾着，快点啊！快回去，格林！格林，快回去！格林不觉得听话吗？格林。唯一走后不久，若尔盖降下了第一场雪。
牧民朋友告诉我，他每天都会到山坡上望着公路尽头我最后离开的方向。若尔盖已经进入了初冬，这里的冬季长达8个月，缺氧严寒。候鸟已经迁徙，留鸟抓紧筑巢，旱獭在为冬眠做最后的准备。给这儿，我在这儿。长得真漂亮。哎呀，其实也得很长大。哎呀，其实呀，好久没看猫了。他以为我死了。让我看看你牙齿好没？他换了牙了，他换的牙在哪儿？看见没？从小就抢镜头。就不让你进来。好，哎，我都快抱不起你了。哎呀，你好重啊！哎呦，同学不是闹，同学，求求你了，过去嘛，好不好？要换新衣服。放这，我马上进来。好重啊，死重，特别是他手撑在这儿的时候，根本过不去。放走了。
他以为我死了，这么长时间了，他不知道我去了哪儿，没有人能告诉他我去了哪儿。他一定是承受了太多的分离了，害怕再失去。也没有人会告诉他，他的那些藏獒兄弟都去了哪儿。6个，是不是有3个都送走了？最长毛的那个小皇帝那些都不在，卖了。只剩他们3个了。他叫小不点儿，他叫风雪，都散了。格林的部分藏獒兄弟们被陆续卖给了新主人。昔日喧嚣的獒场，再没有了獒追狼赶的热闹光景。格林越来越孤单。格林仅剩的玩伴就只有大中华了。大中华就是我们书里面的森格。中华，过来。大中华，那个大中华最大。讨厌你！你不进来，我出来陪你好了。然后我也记得皇帝，这一群藏獒都听皇帝的话。因为我之前听老林说，最早他的这个獒场是在玉树那边，玉树那边地震的时候，那一天，皇帝最先报警，然后把这些幼獒一只一只给救出来的。所以这些幼獒长大了以后，他们都听皇帝的。皇帝也是最早接纳格林的，是个很有灵性的头獒。其实我最怀念的是黑虎，它是一个很沉默的藏獒，它围獒比较低调。但是当格林出事儿的时候，它冲在第一个，腿断了，耳朵也被撕掉了。在玩藏獒的人眼里，它的品相就不好了。它是搭着皇帝半卖半送人的。至于去了哪儿，听说是北京或者是新疆什么地方。格林懂他的情，但是现在他们都散了，獒场里面再也没有往日那种你追我赶，格林一个人在前面跑，后面跟着一群狗仔队的热闹情景，再也没有，都散了。风雪和小不点2只母獒都怀孕了，关进了产房待产。我很难受的就是最后的时候都没能知道他们最终去哪儿了，抱一抱他们都不在了。谁能想到一个普普通通的分别就永世不再相见。格林已经换上了冬季的战袍，他在鏖战中折断的乳牙也换成了成年的獠牙。他该重温他的捕猎记忆了。怎么是狗叫呢？格林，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哎，肚子让他吓跑了，怎么会这样？格林，过来。你们不在的时候，你们肯定就是经常勾在一起。格林。
他有伴儿了，也是个好事儿。跟狗学恐怕不是什么好事儿。虽然捕猎失败是常有的事，但唯一察觉到格林变了，胖了，懒了，少年时的勇猛烈性淡了。由于趁在獒群中，他对自己的身份定位已经模糊。他像丢掉了记忆的孩子，带着狼的本质，却想融入狗的世界。环境造就人，环境也造就狼。肉足饭饱的生活让一匹狼家畜化了，唯一恨在不成狼。对狼而言，狩猎是它生存的根本，绝非游戏。最要命的是，格林总想亲近陌生人。格林，过来！这一天，我陪格林外出捕猎，格林，过来！遇见了2个牧民。过来，过来，过来！不去！格林不过去！格林不去！牧民一看有狼跑来，就掏出了狗棒。狗棒是草原上的杀伤性武器。而格林还以为人在逗他玩儿，好不容易劝走了牧民，我们远走到河湾附近。看见有人在凿冰取水，格林也渴了。过来，过来！不去！格林不过去！哎，表大，表大，他是相国队！表大，快走，快走！越生儿！快跑！跑跑跑！跑跑跑！跑！格林过来，快跑！我怕的就是这个。狗不怕人没事儿，狼不怕人死定了。他根本就不知道自己是狼还是狗。在人类中长大的格林，已经把人当成了可亲近的同伴，对人类没有丝毫戒心。然而，人类却是对狼有着莫名的恐惧和憎恨。很少有人会觊觎野外的狗，但格林有狼牙、狼肉、狼臂石、狼皮，如果不懂得保护自己，很容易被诱杀。只有重返狼群，才能保证它的生存。格林不属于獒，不属于狗，更不属于人类。大病初愈的唯一决定重新带着格林深入草原，回到当初他找到小格林的地方，尝试寻找剩余的狼群。临行前，唯一特意领着格林与他的剩余的藏獒兄弟告别。我们带不走他，这是他的命。格林，狼也许会回归荒野，生死难料；人或许会回到城市，坠入纷扰。藏獒们的未来又将如何？人、狼、獒，今天能够同鼻相抵，明天离别，将不会再见。
狼和藏獒本来是草原文化中最经典的部分。在原始游牧时代，狼、獒、人相生相克，相依相伴。狼保护草原，獒保护牧民和牛羊。狼和藏獒本是同根生，这对传说中的战神却走向了不同的命运。藏獒的悲剧是被人爱生产囚禁，狼的悲剧是被人恨灭种绞杀。人类的恨和爱都将演化成了一场灾难。人、狼、獒，终究还是走上了不同的路。当我回到獒场的时候，我知道黄帝、黑虎，他们都不在了。对格林来说，居然能够别后重逢，可是对于黄帝、黑虎，一个普普通通的分别，我们就永世不再相见了。我连抱一抱他们都不可能了。然后剩下的只有这3只藏獒，就是一个小不点和风雪。小不点、风雪呢，她们怀孕了，那就关进了产房，因为害怕她们活动多了，然后流产之类的，就把她们关进了产房。当时呢，我看到一个情形，就是产房的门口老是挂着一把那种老式的那种铁将军那种锁。因为饲养员也懒得去每次去锁它，就锁死它，所以那把锁呢就是虚挂在那个门上，打不开门就行了，就虚挂着的。但是这个格林呢，他每次他趁着人没发现的时候，趁着人不注意的时候，他就一个一个的去开这个锁。他先用自己的嘴巴把那个锁体的下方给掰转，然后呢再用鼻子去顶那个锁，那个锁就掉下来了。然后他就可以把风雪、小不点放出来，他们还能在一块玩。就我看到这个的时候，我是又好气又好笑又心酸，因为他太缺少同伴了。他也经常想把森格，就是我们的大中华，他经常想把他从铁链子下面解下来，他经常去帮他咬那个铁链子，但是没有用。我一直对大中华挺歉意的，因为大中华呢，他是这个群体当中的2当家的，他经常欺负格林，但是呢，其实他是一个非常憨厚，调皮，就是一个憨大个儿吧。他也很淘气，其实骨子里面像一个小孩一样的性格。我记得有一次，我喂这个中华，我当时手里面拿着一个大白兔，然后我想要喂这个中华给他吃，然后我剥掉上面的糖衣，喂给中华的时候，这个中华因为从来他就没见过奶糖，然后不知道这个大白兔奶糖到底是什么，他就嗅，闻到一股奶香，
然后他觉得应该是好吃的东西，他也张开了嘴巴，等着我把这个糖放进去。然后就在这个时候，格林从旁边窜过来，一口就把这个糖给咬走了。然后那是我最后一颗糖。然后这下我也没办法，我跟那个中华一摊手，没了。然后中华最后把我手里的那个是糯米纸吧，还有糖衣给舔了一舔，舔了一点上面的那个糖的碎渣，发现真的很好吃。于是他这一下更恨格林了，追着的咬。但是我那个时候就一直觉得啊，中华我真的我欠你一颗糖，我欠你一个大白兔。直到分开的时候，我都没能给他。从此以后，我们也再没见过了。在书里面，我把这个大白兔写的是巧克力，因为当时考虑到，如果我写大白兔的话，可能好多人会以为它是兔子。为了不多做解释，所以我就写的是巧克力。但是呢，很多很爱狗的人就一下子就非常的担心了。他说啊，狗狗是不能吃巧克力的。然后我当时看到这些留言的时候，我挺感动的。尽管事情已经过去了，他们都还会很关心狗狗不能吃巧克力哦，证明现在爱动物的人、关心动物的人真的是越来越多了。刚刚到草原的时候，我看见格林捕猎，我觉得他很笨，但格林可能那个时候他也觉得我笨笨的。为什么呢？有一天，我当时在那个小屋子里面用长焦拍格林在河湾边上拿那个纱窗网鱼的那个情景的时候，就是有一些这种高的植物老是挡住镜头，它镜头就是花的嘛，我拍不清楚。然后当时我就说的，我要把那几株高的植物给干掉。后来我就拿着一把老菜刀就出来就砍那些植物，结果最后不知道怎么一砍一挥刀把自己的腿给砍了。所以后来我放羊的时候，我的腿都是瘸的。有些人挺不理解的，哎，怎么你走路好像有点跛呢？放羊的时候就是这个原因。我现在腿上还有一个疤呢，我把自己的腿砍到了，不好意思说。你们还记得到我抓羊啊？啊，你还抓马的，那个马，你还拿绳子把它牵过来，那个马一跑，你还不放绳子，还抓着，你手到这里全部都弄红了，脱皮了。啊，我都不记得这一段了。我给扎西留下的印象就是抓羊凶得很。我们的那个羊摆子牛2个放的个，后边牛2个放的，以前就这样。有100多只吧？就是将近有100多只，放了有一两个月。肯定有1-2个月。那时候格林还帮着在放着。要不然就是那些药，就是弄的时候，牛也凶得很哦。太阳也大得很。对。他抓羊凶得很。因为那个羊太调皮了。我在扎西牧场学会了辨别很多植物，哪些植物我可以吃，哪些蘑菇我可以采来晒干，冬天可以吃。然后呢，我会烧牛粪，我会生火，我懂得在这个草原没有电的地方怎么用太阳能，怎么去接那些线，这些在城市里面我可能都学不到的一些本事，但是我在扎西牧场我都学到了。如果没有扎西牧场的这一段生活的话，我想我今后进入狼山，也许我也是死翘翘的。下一集让我们陪着格林一起寻找狼群吧。